主播面前这一款是我们的4号链接啊，4号链接这一款是我们韩国原装进口的一款保湿套装啊。如果说日常对我们护肤比较有要求的，我们直播间的各位家人们啊，咱们可以去买到它，可以打开是吧？好，来这一款的话啊，是我们直播间的4号链接啊。大家如果说日常对我们的一些护肤啊比较有要求的话，你可以去用到它的。里面的话呢，也是有到我们的非常实用的啊，包括你去送人的话，然后这款作为一个礼盒装也是可以的。然后这一款它是从我们植物里面提取的一个成分，可以去帮助我们皮肤进行舒缓，然后有起到保湿的这样一些作用的啊。如果日常护肤的话，觉得脸部比较拔干的，咱们马上就要到一个秋冬季节了，对不对？秋天的一个季节，风比较大。秋冬的话也是比较干燥的一个季节，那你可以去买到我们家这一款，然后它里面成分的话呢，就是有到芝麻还有紫苏里面啊，所含有对皮肤比较好的一个成分，然后它也是可以帮助我们改善去提亮皮肤的这样一个光泽度的，还可以作为食物的这样一个芝麻，然后紫苏的话跟乳酸也是比较有效的一个提取物，然后它们是作为一个原料，整个成分的话也是比较温和的，帮助我们皮肤去达到一个比较舒缓或者保湿啊。里面这个芝麻爽肤水的话，它的成分就是可以帮助我们皮肤，如果说日常呀有脸部比较干燥啊或者比较干痒的一些问题啊，你可以去用到它，帮助我们的皮肤进行一些舒缓和保湿。而且我们是里面还有到一个油和精华的成分啊，给予我们皮肤这样一个保湿感的话，也是不会觉得很黏腻的。有用到很多的一些护肤品的话，可能在用起来你会觉得脸部的话可能有比较保湿的一个效果，但是怎么样呢？会比较黏啊，会比较粘稠，摸起来脸上的话就感觉比较不是那么的滑，对不对？就是感觉比较厚重了啊。但是这款的话你是完全不用担心的，它虽然有到我们提亮和保湿的这样一个作用，但是对于我们这款来讲的话，整个温和性也是比较高的。所以如果说有日常对我们护肤比较有要求的话，你可以去拍到我们家的这个4号链接啊。这款也是我们原装进口的一款保湿套装，然后如果你想去送人给自己家里的妈妈姐姐妹妹，然后去准备的话，也是可以推荐你去买到我们家的这一个套装的。它外面的一个包装盒子去送人的话也是非常的精美，对不对？而且呢这一款的话，如果说作为日常，我们如果说想帮助皮肤去进行一个舒缓，然后有到保湿的一些效果啊，或者是你想让我们的肌肤看起来更加的比较透亮一些的话，你就可以去买到这款4号链接啊，也是我们韩国原装进口的一款保湿套装。然后这款日常价格的话呢，它是398的一整套价格。然后今天在直播间的话呢，咱们可以去点好关注，再往上一点，好。398的一个价格啊，然后今天在直播间的话呢，点好关注的话，咱们今天这款套装到手价格大概只需要一个329，再听一下试试，大概只需要一个329的一个价格哦，里面的话整个也是有到我们的一个水乳啊，包括我们这款应该是我们家的一个面霜啊，这个还有到我们家的一个面霜，整个是它整个是一整套。水乳的话呢，可以帮助你去保湿，那面霜的话也是可以帮助你去做到一个锁水，这个是缺一不可的。水乳面霜一整套都是在里面有到的，所以今天在直播间的话，4号链接也是我们家非常推荐给大家去做到一个保湿或者是舒缓提亮的这样一个护肤品。然后有喜欢的话，抓紧时间可以去拍到我们家这一款300多一点的价格，我们今天带走的话是一整套啊。我们的水乳还有精华都是还有这个面霜都是有。然后日常你出去买到单独的一个面霜，或者是单独的一个水、单独一个乳液的话，价格可能就是要花一个300多了。今天在直播间到手是一整套，送给家里的妈妈呀，或者我们家里的长辈、姐姐妹妹之类的，对不对？它这个年龄阶段的话还是不太挑的啊。而且这款的话也是从我们17年开始哦，它是经过了5年的一个研发过程啊。采用的这个工艺的话呢，是提取我们一个芝麻还有紫苏，包括我们乳酸作为这样一些原料，刚才讲到的，对不对？作为一个舒缓作用。然后今天在直播间这款拍到手之后可以回来告诉到我。然后我们现在也是赶上一个七夕节嘛，那你可以作为这款礼物的话呢，相对来说的话也是可以适当去送人的啊。虽然说我们这个节日1年只有一次，但是前后的话这个时间只要是有心意的话也是不分的，所以300多一点的价格去送人的话，我觉得还是非常棒的一个选择。拍到手的话可以来告诉到主播，这款是我们韩国直邮的，韩国原装进口，所以在发货的一个时间建议大家一定要尽量的早拍早发货。付款的话呢，我们是在30天内的一个时间给大家尽量去发出啊，尽量陆续去发货，尽快可以收到我们这个产品，好不好？来，这款我们的4号链接。这款啊是在我们的4号链接了，然后还有想去了解到哪一款产品可以来告诉到主播了。这款没有问题的话，大家可以直接去入手了，329的价格到手是一整套，它里